谈就医之事，究养生之物，解疾病之惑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老安谈健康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老安。藿香正气水啊，家家必备。但您啊，知道它有哪些不为人知的妙用吗？今天呢，老安就来告诉您。首先，藿香正气水能够止痒。夏天呢，蚊虫出没啊，被它们叮咬以后啊，奇痒难耐。这个时候啊，我们只需要用棉签啊蘸取一些藿香正气水，涂抹在被叮咬的地方，就可以不痒了。其次啊，藿香正气水还可以改善灰指甲。同样是用棉签啊蘸取藿香正气水啊，涂抹在指甲上面，每天涂抹2次，那么灰指甲会慢慢的变好。再有呢，藿香正气水能够改善脚癣和脚气，把藿香正气水呢涂抹在脚上啊即可。再有，夏季空调吹多了啊，感冒乏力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只需要在温开水里面兑一点藿香正气水喝下去，症状呢很快就缓解了。最后呢，夏天啊，小朋友们容易长痱子，这个时候呢，只需要在我们的温水里面倒入藿香正气水啊，用这个水呢来洗澡就可以缓解了。藿香正气水呢，还有治疗水土不服、胃肠道不适、腹泻、痰多咳嗽、晕车晕船、耳鸣、冻疮等功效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建议您分享。想第一时间观看老安更新的养生内容，请点击订阅按钮，同时呢，请点一下右边的小铃铛，这就是您对老安最大的支持。科学养生，关注老安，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。